全国仅存两颗千年张宝龙，一颗居然在咱们福建莆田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香猪，带着好友的乡愁情怀，今天我们特地前往他的故乡仙游济川村，一睹好友津津乐道的张宝龙美丽传说。一进村落就看见这一处美丽的花丛，有人说是牡丹花，我觉得是蓖麻花，总之美得让我这个花痴迈不动腿了。落日的余晖懒洋洋地爬过山头，暖暖地照着这片静谧的大地，天边的云儿飘过，像是在追随同伴的脚步，温婉如玉般的溪水缓缓地流着，寂寥的环境，溪水的鸭子令人怀念往昔岁月。伴随着闺蜜一路高跟鞋插秧似的步伐和一路的欢声笑语，我们终于见到千年古树张宝龙的真面目啦。张宝龙高28米，直径18米以上，需要10个成人合围才能抱住。张龙两树合二为一，永不分离，人们把它比作坚贞不移的爱情，期盼着白头偕老的美好愿望，所以称之为爱情树。